踏破关山千万里，携君直上九霄云。湖南长沙的一位粉丝私信到我，预算2500，让我用金丝楠木满金丝的材料给他做一款马到成功摆件，是准备送给他朋友的。摆件整体大气灵动，马首昂扬，踏碎前路坎坷，四蹄生风，奔赴锦绣坦途。祝朋友前程似锦，马到成功。接下来一起看看效果怎么样，喜欢的也可以找我定制。